平時我創作的時候會從自己開始出發，就好像最近我很憎 AI， 因為我感覺它隨時都會取代我。我是 Vicky Nastic.com 的 designer， 我比較喜歡虛擬的 topic， 經常看一些奇奇怪怪的科學小視頻。我想我的作品會令人留下無限的幻想，以及有種會令人刺痛的感覺。我對於 Gen Z 這個字感覺挺好，有奇怪和不合理的幻想，但又有貼地的行動力。但身為 Gen Z 最大的壓力就是我們的想法很跳脫，不容易做出承諾。我不喜歡被人 label 做 Gen Z， 因為我覺得我就是我自己，不想受到什麼 label。我是 Hybe， 我是美和靚的主理人。我平時喜歡行電車路去找靈感，在街邊、後巷、街市或者廚房都會找到我喜歡的東西。我的作品都很多時參考香港建築物的顏色，在用色上都比較隨意，還有一種窩的感覺。我的 dream life 是可以去泰國生活，繼續 online 地經營美和靚，繼續織嘢，每日開開心心就得啦。我覺得身為一個 Gen Z， 好容易迷失咗喺 social media 度，個個都太投入喺 social media 度啦，同埋個個都淨係擺最好嗰一面出嚟俾大家睇，所以會成日比較同埋好容易焦慮。我係霆鋒，我係 Random 嘅主理人。我係阿麗，我係 Wavy Department 嘅主理人。我覺得我的作品是流動的，玻璃咁啱又是一樣很流動的東西，本身它是固體來的，掂到火之後加熱到某個程度它就會軟化，然後就可以很流動地變成我想要它變成的 object。 身邊所有東西都是我的靈感啦，譬如是看電影啦、在條街道啦、 social media 啦、或者大自然啦，都可以找到靈感。我對 Gen Z 這個 label 沒什麼想法，因為我覺得自己不是 Gen Z。 我們的 dream life 是住一間不會太大又不會太小的屋裡面，然後還有一個花園可以養很多很多狗仔，每天都開開心心，那就夠了。